我们通过前面一段时间的学习，对于 CPU 供电电路已经有了初步的认识。下面我们来总结一下，我们经常碰到的故障现象大致有3种。一是 ATX 电源保护，也就是前面所说的电源分旋一转就停。当我们遇到这种主板时，首先要考虑是不是短路使 ATX 电源保护了。我们就从检修4段的第1段 VCC 开始，主要是测跟 CPU 供电电路有关的几个 VCC， 比如 3.3 伏、5伏、12伏，看它们是否正常。如果有短路，接着第2段 MOS 管。MOS 管如果短路，要把短路的 MOS 管取下来。这里要注意不要急着装，因为短路有我们前面所说的4种。再看第3段 PWM， 电压输出是否正常，如果没有问题的话，再装短路的 MOS 管。最后进入第4段 CPU， 根据 VID 引脚的电压组合来看 CPU Vcore 是否正常，这是有短路的检修。第2种是开机无显示。对于能通电无显示的情况，首先要大致目测有没有元器件损坏。常见的是滤波电容爆浆，我们一眼就要看出来，先进行更换。如果故障没有排除，再进行详细检修，也是从 VCC 到 CPU 一段一段排查。比如排查到 PWM 时，发现某一个引脚的电压不正常，那么就要跑出相连的线路，找到不正常的元器件进行更换，如 TP 电容、TP 电阻、2极管等等。第3种故障现象是经常重启或死机。经常重启的故障，先要排除 ATX 电源和试电的问题。ATX 电源功率达不到或者试电不稳定，都会造成重启。大家最好选购一个带表的插座，可以直接看到当前的试电电压。如果确定是 CPU 供电电路故障的话，一般远故障可能性比较大，比方说滤波电容温度过高、滤波不良、MOS 管性能下降、供电电流达不到要求，更换滤波电容或 MOS 管即可解决。死机的情况也跟温度过高或供电不足有关，比如 CPU 分旋转速不正常，或者轴承损坏不转动，散热硅胶蒸发变干，散热片没有跟 CPU 紧密结合，灰尘太多，散热不好，都会造成元器件的热量不能很好的散发出去。温度过高将会引起元器件的性能下降，使我们的电脑经常重启、死机，甚至烧毁。像这种情况，我们可以用手来触摸温度进行初步检查，特别烫的就很有可能出现故障了。另外我们前面所说过的，如果驱动芯片故障，造成其中的一项供电不正常，使得
供电不稳定的话，也会造成死机。无论是哪一种故障现象，都是按我们的检修四段来进行检修。下面我们照这个思路，用检修四段进行这块主板的检修。第一段 VCC 讲外表悬置分明档。我们在不能准确判断 CPU 供电电路是否有短路时，最好不加电，以免因短路造成故障扩大，还是通过测量 VCC 的对地阻值来判断。红标笔点 D 3.3 伏，300多正常，5伏，400多正常，12伏，600正常，这里的12伏，900多正常。我们看一下电路图，大家注意，在插上 ATX 电源时， 5USB 会经第一时期和2个保险电阻到 L6713A， 所以我们在检修第一段 VCC 时，也要把 5USB 加进去。如果 CPU 供电电路与5伏无关的话，可以省略 VCC 5伏不查。那我们再看一下 5USB 400多正常，对地阻值数值越大，说明越没有短路。如果很小或者直接分明，就要检查短路，找到所有短路的元器件拆除，排除短路故障，才可以加电测试。现在确定没有短路，我们可以加电，插上 ATX 电源，4频接口，接上电源线，将外表悬置至20伏档。A 标笔接 D。我们刚才说了 5USB， 那么第一时期的正极要有5伏， 5.18 5伏，经过第一时期后 4.45 稍低于5伏，再到 L6713A 的 VCC， 这里的针脚比较密，大家测量时最好表针上绑上大头针，或者就直接在外围元器上测量，以免引脚时间短路。我们测 2R 这里就可以了， 4.43 伏，还有3个驱动供电脚，在这个 2R 上测 4.45 伏。如果 VCC 引脚电压不正常，则要检查第一时期和2个 2R 保险电阻，以及从 5USB 过来的线路。这里要请大家注意的是，如果只是其中一个 VCC drive 引脚供电不正常，比方说第62脚虚焊，则会造成这一项的输出不正常，出现死机的故障现象。这些细节方面的经验，大家在练习时要多积累。好，我们短接 PWR 开机，找一下标识，在这个位置是第4、5针。按检修流程，先看 MOS 管的供电，测上管的第一级 12.26 12伏正常，再看 PWM 第18的这一端 11.49 12伏
正常。再到 CPU vCore 3.14伏，这是在不装 CPU 的情况下，第一段 VCC 检修完毕。好，我们最后来看学习几个要求：一、简讯 CPU 供电电路常见的故障现象和检修思路；二、找几块 LGA775的主板，对第一段 VCC 进检修；